近几个月以来，除了 AMD 发布了主流的 RX 6600XT 显卡外，隔壁的 NVIDIA 似乎并没有太大的动静。即便是 RTX 3050和 RTX 3050Ti 早已出现在了移动端，但面向于桌面端的显卡依旧是处在难产阶段。然而这并不影响老黄展示刀法。根据最新的爆料显示，卡皇 RTX 3090也有后续升级的产品。那关于它的详细情况，下面就跟着超级课来看看吧。目前我们已经知道，现在的 RTX 30系显卡除了原始的型号以外，现如今已经公布了 RTX 3080Ti、3070Ti 以及 3060Ti 等三款额外的升级版本。然而这并不是30系显卡的全部。根据此前的消息来看，为了延续图灵架构的20系以及 GTX 16系的传统，老黄会对安培架构进行重置，并推出全新的30系 Super 显卡。但此前所曝光的仅有 RTX 3070 Super 和 RTX 3080 Super 两款型号，至于大家最为关心的 RTX 3060 Super 和 RTX 3090 Super 则没有太多消息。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最新的 RTX 3090 Super 显卡便浮出了水面。看来错过了钛系列3090的 Super 系列，老黄可是不想放过。具体来看，根据 VideoCuts 的消息表示， RTX 3090 Super 仍会采用三星8纳米制程工艺，但会基于完整的 J102350 核心打造，用10752个 CUDA 核心，84组 SM 单元，同样会搭载 24GB 的 GDDR6X 显存。然而更让人惊喜的是，据推特用户 Kimi 透露， RTX 3090 Super 的显存速度将会首次达到 21GBps， 同时其最大带宽也会来到 1008G/ms，成为目前 NVIDIA GeForce 显卡系列中的历史之最。另外，在有了这些的加持之后， RTX 3090 Super 的 TGB 功耗将会突破450瓦，相比3090直接多了100瓦。但比较遗憾的是，据 VideoCuts 透露，升级版的 Super 系列将不会再支持 NVLink 技术。而出于这样考虑的原因在于， NVIDIA 可能会放弃在 GeForce 系列中继续使用此项功能，转而投向更加专业的领域，比如 RTX A 系列中的工作站显卡。至于在性能方面，从目前所曝光的参数来看， RTX 3090 Super 的 CUDA 核心数仅比 RTX 3090多了256个， SM 单元也仅多了2组，换算下来整体规格只多了 2.5% 左右。但由于功耗直接是提升了100瓦，所以保守估计 RTX 3090 Super 最多只会比 RTX 3090强约 5%， 整体差距类似于 3080Ti 与 3090。最后是发布时间，根据此前 WCCFTech 所报道的消息来看，目前 NVIDIA 已经证实了显卡的缺货情况将会持续到2022年，除了2022年 Q4 季度到2023年 Q1 季度会公布 RTX 40系显卡外， RTX 3090 Super 的最快发售时间将会是今年年底到明年年初。至于价格嘛，各位玩家可以把你认为的售价打在屏幕上或者评论区。那如果还想了解更多硬件相关的消息和科普知识，记得关注超级课，我是桂翔，我们下期再见。